很多浪漫优雅的长裙，超多款式，总有一款是你的菜。细节请点击视频下方链接。霍建华和林心如和朋友聚会，朋友晒出他们聚会的一组合影。照片中，林心如小鸟依人，搂着老公的双肩，笑容十分甜蜜。照片中，霍建华戴着一顶黑色的帽子，上身穿着黑色的短袖，下半身搭配深色的牛仔裤，脚上穿了一双白色运动鞋，两手插兜，站在好友身边。而在霍建华身后的林心如头戴棒球帽，上身穿着白色卫衣，下半身搭配深色牛仔裤，脚踩一双黑色运动鞋，两手搂着老公霍建华的肩膀，笑容十分甜蜜。面对着镜头，从林心如露出的甜蜜微笑，能看出来他们生活过得很幸福。但是当初他们结婚的时候，外界很多人都不看好的。从他们公开宣布恋爱到两个人结婚，前后整整2个月时间，网友粉丝们都怀疑这是假的吧？哪有这样闪电结婚的？速度也太快了吧，连个过程都没有。两人在2006就互相认识了，当时两人一起主演《地下铁》作品时，两人在剧中还饰演了一对难舍难分的情侣呢。老话不是常说戏中生情呢？小编认为他们两人应该就是在那时候互生好感的吧。2011，两人在《倾世皇妃》作品中又再度相遇，这次在剧中霍建华饰演的角色一见钟情林心如的角色，最后为了爱情付出了自己宝贵的生命。而且在《倾世皇妃》作品中，霍建华是客串角色出演，就有媒体传闻霍建华是为了支持林心如才出演的。林心如是《倾世皇妃》的制片，也是主演。2012年，林心如凭借《倾世皇妃》获得了和的奖项，看来老公霍建华的支持是十分给力啊。从那之后，就断断续续的有传闻霍建华和林心如在恋爱。现在再回想当时情景，恐怕是他们两人早已恋爱了，或是说两人爱得太低调了，保密工作做得很好吧。两人在2016年5月份公布恋情，7月份两人结婚。在婚纱照晒出后，就有网友吐槽说霍建华是被逼婚的，拍婚照都一个表情，直到霍建华上节目时才吐露心声，自己不会拍照，只会微笑的样子。其实是网友冤枉霍建华了，喜欢他的粉丝都知道他特别闷，不爱说话，不爱表现，要不然也不会获得一个老干部的称号。霍建华林心如夫妇两人从低调的恋爱到低调的结婚，2017年两人的女儿又出世，到现在一家3口生活更是幸福满满，祝福他们吧。你喜欢他们夫妇吗？就在评论区告诉小编吧。图文内容来源于网络，版权归原作者所有。